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北漂结束回乡创业的6线小镇青年。这2天我们这边一直在下雨，也没有停的意思。儿子和小公主都有点咳嗽，已经好几天了。媳妇听说如意湖边上有个诊所，看小孩看得特别好，于是乎骑上我的小3轮车，带着儿子、小公主和媳妇就过去了。没想到人可真多啊！这还是中午人少的时候过来的。终于轮到我们了，一人先蓝色贴膏要贴上，小公主居然睡着了。这个诊所最拿手的就是中医贴敷，先贴1个礼拜试试看。看你的嘴，看你的嘴，看什么？终于贴完了，回家喽。看车。妈妈。我去，那时候没这么多水，现在怎么这么深了？这半个轱辘了有半个轱辘的水深呐。你看，不要放到水里，看不要放到水。都到那个台阶上面了。对，我们刚刚来的时候还在台阶下面。看到没有？漫过那个了。漫过那个。有人在那看呢。有人找挑的。推他嘞？为什么推他呢？闹高兴呢。哎，你今天怎么不问问阿姨你能不能吃什么？忘了。对，我忘了。你不问就是什么都不能吃哦。对呀。那上午就不会说了。这个车坐的嘴儿的都是湿的。老香了。不知道呀。这儿来的是吧？快点拿路了。还好。开河灯塔，还有人在桥上钓鱼呢，你看。这还有游泳圈呢。为啥？游泳圈啊，那个橙色的。为啥？万一有人跳水了，他们拿这个当救生圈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大雨天大家就居家办公吧，尽量少外出，注意安全哦，拜拜。